丽水桥，好听。台风蛮大的哦，很多树都被吹倒了。这是这一次台风的结果，这个都坏掉了。反而这个比较新生的这种肉羽松啊，它身体还够柔软，所以还不怕台风，吹了还没关系。那些老骨头啊，比较硬的老骨头，风一吹就断了。断的那么严重。肉羽松都没关系，蛮惨的哦。断的还蛮严重的哦。这个水很清哦哈。哦，也被这一次的台风打坏掉了哦，也在维修。赏鸟区不能进去了哈，树都倒了。怎样？铁马道的故事哦，铁马道还有故事哦。现在你比较遐凉，风台搁伫迄路后壁咧淋。树木，这木麻黄都蛮大的，反而倒了。到了，这就是琵琶湖活水湖森林义步道丽水桥。这条是丽水桥啊。对啊。系啊。要不头坐下来后，这就是琵琶湖啊。水还不错啦，水还蛮漂亮的。
怎么会变成开花？我不知道。对啊，这是抹红哎，木麻黄的树啊。上面长蕈菇。对，长蕈菇，然后那蕈菇还会变成一朵花。哎呀，挺有意思的，蛮漂亮的。对，你看这周遭的环境就是这样。来，你看它这个，它这边都一直破皮，有没有？一直破皮，一直破皮，破到这里它就上去就不破皮了。不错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台风小泉台风破坏的景象。蛮厉害的哦，蛮严重的。这本来这些树木应该是很漂亮的啊，那现在都那个台东飞机场应该就在这附近啊，那个战斗机啊的声音好大。好大的一片草原啊！不过被这一次的台风小泉吹坏了。对啊，这是台东的观光避难地图呢。那这个是台东的森林啊，台东森林。